海军辽宁舰编队前出西太进行远海训练，走一路练一路，连续多天起降歼15，在练什么？编队阵容历年之最，5区一户一补随行护航，有怎样考量？我觉得它应该是迄今为止辽宁舰编队最接近经典的这个航母战斗群编队组成的这么一次这个演练。来看航母编队的核心辽宁舰，满载排水量约6万吨，能够搭载20多架歼15舰载战斗机和一定数量的预警、反潜、搜救型舰载直升机，在远海可以进行全天候的舰载机起降、空中战术训练，提升舰载机的作战水平。不过，航母主要是作为舰载机的搭载平台，自身防御能力比较薄弱，要充分发挥航母战力，就不能单打独斗，必须要有其他驱护舰的保驾护航。这一次共出动5艘导弹驱逐舰、1艘护卫舰和1艘补给舰，是海军航母编队迄今展现的最强阵容，说明海军航母编队的训练在体系化方面有了长足的发展。有军事分析家习惯用垂直发射单元的数量来衡量现代海军编队的火力程度。055型南昌舰112个，052D 型西宁舰、乌鲁木齐舰、成都舰各64个，052C 型郑州舰48个，054A 型湘潭舰32个，总共384个垂发单元，而且多为通用型垂发装置，可发射防空、反舰、反潜导弹，火力非常强大。由此判断，这次远海训练可以进行各种体系化攻防演练，包括对远距离陆上、海上目标发动空袭，以及对空中、水下、水面来袭目标进行拦截。比如在防空作战当中，可以通过队形变换，辽宁舰航母呼伦湖舰补给舰在内圈，其他6艘驱护舰在外圈，构筑多层防御圈。最外层为歼15舰载机，中间层为驱护舰搭载的中远程防空导弹。这2层呢，主要是为整个编队提供防空保护伞。对于突破前2层防御的少数漏网的敌空袭兵器，则由各舰装备的近程防空导弹、多管小口径速射炮、电子战系统等负责拦截、诱骗和干扰，这样就可以从上百公里开始对空中来袭目标进行多层防御。在反潜作战中也是如此。通过驱护舰装备的拖曳阵声呐、舰首声呐，以及舰载直升机装备的吊放式声呐、雷达、磁探仪等多种搜潜设备，对大范围海域实施搜索。一旦发现水下威胁，再由反潜直升机和舰载反潜导弹、鱼雷、火箭申弹在不同的距离对水下目标进行打击。在反舰作战中，不仅是歼15舰载机能够携带反舰导弹对敌舰发起攻击，而且编队中的驱护舰也都装备有性能先进的反舰导弹，特别是驱逐舰装备的远程反舰导弹性能尤为出色，让整个航母编队具备对敌方水面舰艇编队实施饱和攻击的能力。这里要特别指出的是，万吨大驱南昌舰在编队中还能充当防空、反舰、反潜作战的指挥舰。这样一来，航母指挥官就可以将更多的精力投入到舰载机作战方面，从而提升整个编队的综合战力。可见，随着海军新式作战舰艇的接连服役，航母编队的阵容不仅数量提升了，质也发生了改变，更为自信地走向深蓝。根据辽宁舰服役以来的多次远海训练，可以发现每次的编队编程都不一样。实际上，这也是国际惯例。以航母运用经验最为丰富的美国海军为例，冷战时期，他们为了夺取大规模海战胜利，根据任务需求，配备数量不等的巡洋舰、驱逐舰、护卫舰组成航母战斗群。冷战结束后，没有苏联这个主要对手后，航母战斗群的规模开始不断缩水，护航舰艇的种类也在不断简化。2003年，为提高航母的快速反应和部署能力，根据美国海军作战部长第3501.65D 号令，宣布取消带有固定编制表的航母战斗群编制，代之以不设固定编制表，根据需要临时编组舰艇的航母打击群。也就是说，航母打击群的规模、舰艇种类变得更加灵活。例如，在低威胁海域，航母打击群不仅护航的水面舰艇数量少，就连攻击核潜艇都可以不要。至于快速舰队综合补给舰，更是成了可有可无的存在。因为美国海军有遍布全球的基地群，以及数量可观的舰队游船、干货弹药补给舰，
能够对航母打击群进行有效补给。以目前正在菲律宾海附近巡逻的美国林肯号航母打击群为例，它下辖5艘护航舰艇，包括1艘提康德罗加级巡洋舰和4艘阿里伯克级驱逐舰。评论员白梦辰表示，中国海军目前正在根据自身的特点和未来作战用途的定位来研究航母战斗群的编程，包括是不是满足中国海军的需要，能不能适应中国海军未来作战区域的特点。那么这个呢，我觉得要通过这个实战化的演训，那么再进行这种具体的调整。那么还有呢，当然就是造船，不是每个国家都能够建造这个包括航母战斗群这种各种相关舰艇的一个完整的编队。那么这个方面的能力，可能现在全世界我们说基本上只有2个国家能够完整的建造这套体系，而且真正能够同时装备航母、大型驱逐舰或者巡洋舰，然后驱逐舰、护卫舰、综合补给舰和潜艇的国家，可能现在弄好只有1个。